这个 PCR 的底有一个上重要的物件吼，诶，液氮耐高温，你温泉啊，诶，来温泉内底吼，啊，在迄火山火山的边啊吼，迄几啊百度、几啊千度，搁有菌会当活呢。欢迎收听《听医生讲看卖》这个节目，我是主持人陈永雄医师，空中的朋友啊，大家好。咱今仔日要采访的是咱高雄辅音科技大学陈志伟陈教授。这个温泉呢、啊，比人类的文明哦还要更早哦，在人类洪荒啊远古的时代，温泉都已经存在了。就好像那个我们台湾龟山岛地方的地热都能够找到那个白色的螃蟹可以存活着 啊，如果你可以找出那个耐高温的温泉里面的东西的话，也许啊我们将来也可以培养出一些在沙漠里面也可以培养出耐高温的这个植物来啊，那对我们人类的粮食啊这些啊会有一些很大的帮助，尤其你们大家都知道，现在全球暖化、啊、越来越热，温泉菌种里面一些耐高温的元素啊、基因，那温泉的菌种啊，实际上就是国际先驱的一种生技的研究。那在2003年的时候，涂醒哲啊担任那个 CDC 啊。疾管局在任的时候，我们就执行过台湾温泉水质卫生防疫标准的这个计划，我们就记录了台湾的温泉菌种里面的一些相关的资料，还有这个温泉水质里面的一些的卫生的条件在当时啊，这个20年前呢、啊，就具有这么国际这个生技的前瞻的视野，我们实在非常非常的佩服他。在我们台湾全岛哈，蕴含了很多的温泉菌种、温泉的菌种，还有温泉的种类。地壳下含有很多的这个地下的温泉天然的能源。而在现在跟未来，其实还有很多生技方面研究跟开发的应用。在李登辉总统的时代哈，我们就开始这个发展国家的温泉观光年。那记得到一直到阿扁总统2003年的时候，有首次发行了我们的国家温泉邮票。有幸啊，当年也是当时官方邮票的审稿人。